智斗巅峰，应对之王，海豹船长应该怎么养？如何用？大家好，这里是沉迷的七七，来看看最近风头正盛的海豹船长。先为大家简单介绍下落手里的博弈环节，应对技能。后期的对战并不是你一下我一下，当对手攻击时，你可以用应对来防守反击 ，buff 可以应对打断，就算对手防御，你也能通过应对扩大自身优势，在强大的对手面前掏出一只海豹船长，可以轻松帮你反败为胜。先看如何获取海豹船长，我们先传送到望风半岛的魔力之源，然后朝6点方向直线出发，一直到海边就可以看到成群的海豹在那孤勇。如果抓完了，就打开图鉴寻找位置，拥有20只海豹船长，可以领取果实到庇护所刷取。因为真的很常见，不推荐用国王球刷天分，属于是海边的野狗，性格首选开朗，天分选择生命、务工、速度。因为是便宜精灵，所以不推荐自选，直接抓个最好的。技能搭配选择斩断、听桥、水刃。力量增效，力量增效可以换先发制人或其他应对攻击技能。斩断可直接打断对方叠 buff 回能。听桥则是他的看家本领，在防御下攻击的同时，还可对其进行反击。对方的 buff 越多，威力越大，听桥的伤害也跟着水涨船高。谁能懂听桥成功反杀狼王那一瞬间的救赎感？水刃在应对成功后永久零费，扩大打击面的同时，还能增强续航能力。海豹船长的特性为己方精灵每应对一次，入场时水系和武系技能威力就增加20%。意味着他不仅能担任对侧位，还能在一定程度上完成收割。由于海豹船长比较全能，基本可以塞入各种队伍充当补强。七七推荐2个和他比较适配的精灵，首先就是容易被大家忽略的荆棘电环，需要传送到望风半岛的魔力之源，一直点消磨时间到早上。当天微暗的时候，选择消磨到中午就会下雨，此时附近就会刷新荆棘电环。它的特性十分特殊，每次行动后都会立刻脱离战场，是一种非常灵活的精灵。性格首选胆小，天分选择生命、魔攻、速度，技能搭配加大功率、防御、落雷、晒太阳。听桥的费用十分高昂，当你的船长应对结束没有机会回复能量时，加大功率可以让他再听一曲，防御可以让他吃下对手的关键技能，并替换其他精灵抢下先手。在荆棘电环反复横跳多次后，落雷的伤害也会逐渐提高，对付克制精灵时也能打出不俗的伤害。晒太阳可替换其他功能技能，比如速冻、精神扰乱。然后就是基本人手一只的化肩陈铁兽，技能携带截拳，先发制人，有效预防回旋踢，具体可看我上期视频哦。花种挑战可以让我们熟练掌握如何使用海豹船长，他先出剪刀，你还不会出石头吗？轻松将 BOSS 玩弄在鼓掌之间。面对地图上游荡的首领精灵，当他们低能量时，可以一直斩断硬控几回合。这周的星光对决也很适合大家使用海豹船长轻松拿下。 PVP 方面，海豹船长更是常客，在紧张刺激的中以弱胜强，真是令人颅内高潮。接下来就是实战环节，请看 VCR。这把我方是恶魔狼队，选择中东黑猫骑手，盲猜对手防御或换坦，没想到直接攻击博弈失败，无伤大雅。对方的冰钻布鲁斯也已失去战力，面对属性克制加上能量用尽，他只能更换精灵。我们换上陈铁兽大人，直接回旋踢，运气好能直接踢死下一只精灵。对方换上浣溪肉盾硬吃，回防一手顺便叠下应对，好像被翻倍踢打怕了，互相装糖一回合。既然打不动，换上荆棘电环，再蹭个应对给船长铺路，博弈成功，船长伤害再加20，特性回笼，主角登场，你海豹叔叔来喽！对手能量用尽，趁机偷一手攻击力，无论他是回能量还是换精灵都不亏。居然敢在船长面前回能量吗？就算防御也无所谓了，能量充足直接开杀。来到压力最大的一步，星光师速度135，船长身上还有15层印记，换精灵吃到先发制人也会白给，不如赌一手听桥。他觉得我不敢听，但是船长可不能临阵脱逃啊！听桥雅坐一位，看来被打懵了，我没能量还防御，有已加满，剩下的全是船长的减速带。龙西帕，新世界还没有你的船，轻松拿下。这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大家还有什么想看的精灵养成攻略？欢迎在视频或弹幕留言哦，我们下期再见。